你什么意思？我没什么意思，我只是想说你根本就不了解他。因为我不了解他，所以我就要相信你。那你相信他吗？我相信唐明轩，所以不管你出任何事情，我都不会相信你。方小雨，你干嘛？你是疯了？带你去见唐明轩。我不需要你带我去见他，你现在立刻马上停车。我说你是不是疯了？你到底要怎么做才能不胡闹啊？在你眼里我像在胡闹吗？在你这儿我天天都像胡闹吗？我不管你什么样子，我一次又一次的想要跟你摆脱关系，我到底要怎么做才能摆脱你对我的纠缠？跟你纠缠？莫非，你没事吧？你没有撞到我，莫非？对不起，莫非，莫非，别碰我，莫非，莫非，莫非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求求你放过我好不好？求求你了，我受够了你的莫名其妙了。我是在关心你。我不需要你的关心，你想听实话是吗？我告诉你，我爱唐明轩。不管他做任何决定，我都爱他。我相信他是有苦衷的。你满意了吗？不要再跟着我了，我求求你了。我喜欢你。可是我不喜欢你。喂，莫非，莫非。通过检查来看，你的身体应该没有什么问题了，不用再来医院复查了，但是还要注意在家多休息。嗯，谢谢您。您能再帮我开一点擦伤的药吗？怎么？我额头这边。哦哦。哎呀，你这小姑娘怎么回事啊？三天两头跟自己脑袋过不去。要不你再多住几天吧。啊，不不不，不用，我保证您是最后一次看到我。